这次的展演是跟加拿大的 Secret Location 这家公司合作，它是第一届VR 的艾美奖的得主。那我们希望把这样沉浸体验的作品，然后让台湾的观众都能看到，然后观众就可以走到一个虚拟的世界里面去，可以享受这些故事的体验。这个在加拿大，它是一个以空间轴为主，它是一个大概200多平的空间，然后有5个场地，观众会到一个一个不一样的场地。那在台湾在华山这一块魔术方块里面，我们换成是时间轴的做法，它会在同一个空间，经过时间的转动，会去《爱丽丝梦游仙境》这不同的场景里面去漫游。在展览里面，它有非常多的互动，人可以站在森林里面，也可以站在茶工厂里面。茶工厂里面有一个非常大的齿轮，观众可以去转动它，就可以造成互动。这个虽然跟我想象的不太一样，我以为是像一般剧场那一种，结果它是比较类似互动式的一些影片啊，还是一些投影的效果。那小朋友都还蛮喜欢的，很多小朋友到里面跑来跑去。那我们觉得还挺不错的，下次还有可能还会再来。就是瀑布洞很像洗澡那个，我们觉得蛮喜欢的。对，那因为那个特效比较明显，而且感它的就是反应比较直接。这个展很特别，可以跟那个小朋友一起互动啊。而且很漂亮。The bottom like with the mushroom, avatar style. 他很喜欢那个很漂亮。啊，喜欢这个，喜欢这个。你也喜欢 I 这 like so 个。 much the interaction with the pictures. 小朋友玩得很开心，你看跑到我都很冷了，他们都跑到流汗了。